隐身的 YY 都有情人，这么厉害吗？老实说，你羡不羡慕人家？嘟嘟嘟嘟嘟嘟嘟，隐身的 YY 都有情人。当当当当当当当，萌二代，我不是开隐身，不好意思兄弟，我能看得见你，你没隐住。哎，无缘哥哥，你刷了星星，你不把玻璃球撒给我呀？叫你刷星星，你光刷星星啊？那这么乖，你能不能乖乖的把玻璃球给我？玻璃球在包裹里面哦，给你截图给你看，我怕你找不到。在这里，在这里，无缘哥哥看到了没有？礼物的旁边有一个包裹，点击包裹，谁呀？你呀，你呀，是不是就是你呀？包裹里面有这个玻璃球，看到了吗？第三个礼物，这是你刚刚刷星星抽到的这个，你有没有抽奖啊？这里。你有没有抽奖啊？光看你刷星星也没看你抽奖，刚刚送给别人了。当我没说，当我没问，刚刚发生了什么？我们唱歌唱歌吧。下次别人刷星星了，我得赶紧提醒他要刷玻璃球了。唉，提醒晚了，都刷给别人了。唉，你要我看着你画星星，不要那么早把我吵醒。不由自主的会爱上你，你纠结的带着小表情，空荡荡的放着可乐瓶，是你套马上来的原因。你让我看你的表情，我觉得好奇怪，平时的时候他们都狂给我发那个 PK 过来，今天一个都不发，还就我主动发了两个。刚刚那妹子是主动的，就一个发了过来。咋的了？是今天礼拜几呀？是就是所有的主播家都没条件吗？我是守护，球球都会点你的，谢谢谢谢我心愿你哥哥，谢谢。我更希望的是你们在外面刷星星，然后回家给我刷球。当然如果能在自己家刷星星还能刷球，那是更好的。你真的是忘了吗？人家怕你滚刀。哦，难怪都不发，我是怕我滚刀，以后不要滚刀了，他们都不给我玩了。你不要回来接我了，我已经是很多人的宝贝了。原来是这样子的，是因为我滚刀，所以他们都不给我玩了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群传说中的万事如意青年，每当月圆之夜，他们都会举行一种古老而神秘的仪式。 Bass
我不是守护，星星和球球全刷给你了。是吗？这么好。谢万鼠绿哥攒了星星。你徒弟都开播了，不想看滚刀师傅。明哥说打一个虾。温馨提醒，星星要刷六六以上才有气球抽，祝大家中奖。这明哥是谁？为什么要打朵朵？是多少？什么是多少？朵朵有在直播吗？你要打朵朵，我看一下。朵朵真的在直播，跟他连一下看。不相信我们这些粉丝嘞？相信，相信，哪有不相信？你说什么都是对的。多少人激活什么球？不是多少人激活，它是个抽奖的，抽中的。哎呀，小香，你怎么连我了？我才刚打开直播，有人叫我打你，朵朵，那个叫什么明哥的，他让我打你。我才开，才开就对了，他就是说你才开，赶紧打。明哥呀，啊，你认识他吗？哦，行，完了完了，认识啊，是不是那方志明？是一个侯爵，换一下幸运星。我去，让他吃的。星哥，你怎么走了？我这边就你一个人了，你都走了。今儿个幸运星呐，是你们房间的，他来我这边了，是要打一下子吗？没有，他说过去。那个明哥也是你们家的吧？我认识一两年了。是你们家的吧？是你们家的。那他怎么没卡黄？2018天下第一。哦，这个明哥呀。哦，这个。嗯、哦，是，他说要打我吗？是你们家的吗？这个明哥。嗯，是，他说要打我呀。是的，他说你迟到了，这是你对你的惩罚。我刚刚在化妆。欢迎英果哥，然后我刚一开播，然后我就看到你连我了。哼，轻点儿。输了要整哦，不能滚刀哟。好。嗯，那我如果我赢了的话，可能你会死得很惨。谢我们家俊少哥，试一下，希望可以中星星了啊，可以中气球啊。明哥是到处骚的哦，他是到处骚的，他不是在一个直播间固定的。没有啊，他在我直播间的，他榜都在。哦，那他就是看不惯你老迟到。这个，第二。哥，你也给我刷个榜二呗。嗯，测测。大哥，你给我刷个榜二呗，大哥。欢迎明哥。哎呀，我操！我腿软，我心慌。谁在打呀？我看一下，他们家票比我们多了。明哥，你变态呀！你两边刷，死变态。谢谢海阔天空。打他，兄弟们，干他！换一下，换一下，不再随便。你不是一个随便的人，你是哇，凑不。谢谢啊，那打我，明哥有子弹，突突突突突。那你先来吧，你这么有条件，给我留一半的时间，给我留100秒。谢谢赵云中哥哥，都是从你那儿过来的。谢明哥，他欺负我。感谢明哥，谢谢。谢我们的帅哥龙哥哥，你喊麦吧。来，有六六的兄弟们上上啊！我喊一个我的将军。嗯。爱情将军莫饮酒，前方的路不好走。我在家中来等候，可愿留下走？满头烟花红白手，只量生死恩量酒。我才把爱说出口，冷眼风沙口。爱情将军少饮酒，前方的路不好走。我在家中来等候，可愿留下走？满头烟花共白首，只量相思恩量酒。我才把爱说出口，一路凶险一路漂泊，从未安静过活。交给你了。哎呀，打不过了，投降了。
我想送一万不？不想也不行，送了要被整。感谢感谢我神秘哥哥，谢谢左鞋右穿，你有马甲谢谢宽少，谢谢左鞋右穿，赵云中哥哥，是的皇马。感谢我神秘哥，谢谢神秘哥的玻璃球。还有55秒交给你。还有55秒交给我。你可以想一下怎么惩罚我。我已经想好了，不用想了，我一开始我就想好了。这么狠，就是你可能会死很惨。谢谢左鞋右穿，希望你可以中气球。你们家明哥不会要偷吧？有可能。救救我！明哥，他们家明哥要偷，我有一种强烈的感觉，他们要偷我。到你了，明哥。看着时间，十、九、八，上啊上啊，明哥。七。料现在差距也就1700，神和没怎么输。感谢明哥，十，谢谢明哥，跟我多上一点尊严。明哥挺猛的，你给我画个大胡子，然后给我们唱一个。大河向东流，天上的星星朝北斗，嘿嘿朝北斗。现在画吗？是朝北斗，嘿嘿嘿嘿朝北斗。说走咱就走，你有我有全都有，嘿有全都有。说走咱就走，跟我走吧，天亮就出发。嘿嘿长北斗，这个算服务小洛画的不是特别好啊。还有下面，欢迎神秘哥哥回家。下面怎么画？就是一个点儿，就是唱那个长北斗啊，那个大洛山胡子大胡，这样行吗？就是洛山胡。以后我也不滚刀了，朵朵，你可以打我，你不要老想着我会滚刀，以后你整我，我也不会滚刀的，因为我发现我要是滚刀，他们都不跟我玩了，有事儿出去了。好的，神秘哥哥，你去忙吧。没说你滚刀啊，我没想整你，所以我没觉得你会滚刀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我觉得再画下去我都不好意思了。好吧，唱那个。那首歌叫什么名字啊？大河向东流。那首歌叫什么名字？刘欢的歌。大河向东流，嘿嘿朝北斗，嘿嘿，哟回来了呀！卓琴哥哥，好久不见，么么哒，么么哒。那首歌叫啥名字呀？嘿嘿朝北斗，叫好汉歌。嗯，好的。唱的爷们儿一点。没有伴奏吧？这个。有。你也可以跟着原唱一起唱。大河向东流，谁是只交一碗酒，说走咱就走，你有我有全都有啊，嘿嘿全都有啊，全都有啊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，该出手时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一儿哟一儿哟一儿一儿哟，我会不会遭打呀？完了完了，我感觉这下我要被整死了，这下完了完了，拉仇恨了，这下。周迅哥哥说我在吃饭呢。我完了，我死定了，我拉仇恨了，我死定了，我死定了，我要被揍了，这下。妈妈。
Hello。哇，师傅好开心的样子。我刚刚把朵朵整了一下，我不知道他会不会报仇。你不会帮他报仇吗？我不会，我这都泥菩萨过河，自身难保了。我你们家大哥在不在呀？欢迎，感谢李哥。此时此刻不在，那个两分钟以后的话，这个说不准的。但我没问，要是不在的话，我们就打一下子。就是，没事儿，我有兄弟在也可以打。我有兄弟，没事儿，我这会儿人还是挺多的。给俺们李哥哈，这话说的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接了。那你们家大哥不出手行不行？不是，他现在不在。如果他一会儿进来的话，可能就是如果看见了的话，他肯定就出手了。我肯定都来不及让他不出手，他就出手了。说呀，你说你不要出手啊。哦，好吧，行，感谢我十万老铁。我靠，你们家没大哥都有这条件呢？这是我的好兄弟，好老铁，总是救我于危难之中，救我于水火之中的我的时光老铁，谢谢老铁，感谢我们家洛洛，这也是个好老铁，谢谢谢谢。我们房间有没有老铁帮我上个票啊？人家大哥没出手呢，他大哥出手不算，咱们认认真真的打一把，行不行？兄弟们，老铁们出来，快出来帮我，他们家不让他们家大哥上。来，兄弟们，咱们往上上一上啊！咱们滴水成河，米粒成箩，来，有子弹的往上上一上。啊，我走曲还是你走曲？你走曲吧。谢谢明哥，兄弟们上啊！来，我给转播，你们上，让我们赢一把行不行？这把我们他们大哥不刷，咱们正儿八经的来一把，来。感谢我们家来咱家的那个一毛党上一上，一毛党上一上。哎，卡了吗？什么情况？为什么动都不动？为什么聊天的人也没有了？什么情况？什么情况？感谢我们家呵呵送来的玻璃球，谢呵呵，感谢我们帅哥龙哥哥，谢我们小、啊、小黑粉，来兄弟们、啊，来兄弟们有票的上票，他们家大哥不上，咱们家上一下，上一下赢一下，还有160秒，上一下老铁有没有？房间里面有没有老铁？感谢一下我们的飞哥，感谢我们的李哥，谢谢。哎呦我天，哎呦我天，哎呦我靠，龙飞哥还在那边刷，牛批了。来，兄弟们有票上一下票，感谢呵呵哥，感谢我心愿你哥，谢呵呵哥，兄弟们有票上票了啊！人家没大哥都能把咱干赢，这有点尴尬了啊，兄弟们！往上上，感谢我们的俊少哥，谢我心愿你哥，谢俊少哥，来，兄弟们有票上票，感谢我们的帅哥荣哥哥，谢我们的我心愿你哥哥，来，兄弟们有票上票啊！哎，谁呀、啊？你们家这么屌吗？什么鬼？为什么就两万票？我时光老铁，这是我时光老铁，时光老铁呀、啊！啊，我十万有没有老铁帮我上上票啊？有没有老铁救救我？天啊，还有110秒了，拿个老铁站出来上上票啊！他们家大哥上了不算，咱们家追一追上一上啊！争点争一口气行不行？欢迎我男朋友，完了我男朋友来了，感谢我明哥，谢我七月你哥，感谢这个谢我明哥，上一上走一走，老铁，我们家房我们房间的老铁的，感谢大大一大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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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10秒时间，全部再次一局，老铁救救我！快崩溃了，上兄弟们，天哪，怎么不动了？感谢我左旋，
钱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我们家飞哥，牛逼啊！这一把我们的时光老铁啊，我们的龙飞哥，还有我们家粉丝啊，这可谓是一门三杰啊！感谢感谢感谢，谢谢都辛苦了，还有我们所有的皇马宝贝们，谢谢！哎呀，厉害厉害，幸好中了个球，可不要就千里之地毁于一血了，还好还好。他老铁多，哈哈。嗯，没有，我们房间的老铁更多，他老铁就时光一个人在上，我们房间那么多人上，但没上过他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是因为 YYP 不够的原因吗？感谢上面主要是你们没有来得及抽气球，抽了气球刷玻璃球，然后再中个气球，这样子我们不就赢了吗？哎、他们家中气球了、这个，他们家，我们家都没抽，我们没来得及抽，不算，重新来一把。嗯，都让你喊卡了啊！幸好中了一个气球，哎呀，左鞋又穿哥哥中了一个碎片，哎呀，可以考虑。我师傅家中碎片了。明哥说：“咱重新来一把，行不行？”这下你老铁没条件了吧？你笑什么笑？行吧，兄弟们，可以吗？滚刀侠，我不滚刀，我滚刀什么？你们要打我，你们要整我整吧。在我都说你们大哥刷不算，你们大哥，你们红雁哥刷不算，咱们再来一把，你整我吧。没 来, 来，大哥没来。我不赖皮，我不滚刀，我发誓了。我刚刚整了朵朵，我就说我不滚刀了。你要整我就整吧，没关系的，没关系，放马整。嗯，好吧。嗯，你怎么？行，兄弟们有什么想看惩罚吗？快点想。还有60秒了，不要说我滚刀，我再提醒你们。我师父星级了，你们有什么要看的吗？来吧，飞龙，刚刚是那个给你刷礼物的飞龙。龙飞哥，龙飞不是飞龙，龙飞哥。我们这边来了个飞龙，刷了一个比心。下把大哥上行不行？大哥上不行，咱家都没大哥，没条件，都是路过的兄弟们帮我，不要这样欺负我。我们就正儿八经的玩，大哥上不行。你们房间里面那么多老铁，我们房间里面我哪敢欺负你啊，师傅没有。不能大哥上。我刚刚告诉他们跟你学起来了吗？我就让他们打明哥，别走。你整我呀！你快整我，一会儿没时间了，又说我滚刀。嗯，你就学三声猪叫吧，师傅。好。太恶心了！差点把我给呛死！哎，这一口老痰，哎呀！球有用，有啊，左鞋右穿哥哥有用的，打他我们一会儿。左鞋右穿哥哥，这个球一会儿可以刷出来的，在那个包裹里面，现在不要刷，我们重新打回去。还别说，挺像。别的呀。明哥，我先给你上黄啊。差的太多了，其实还好啦，就是兄弟们包包里面，哎，刚刚那个哥哥拿那个，哎，哎，刚刚那个哥哥人呢？那个大大乙大大呢？不在了吗？走了吗？不要，没钱卡，要出去吃饭了。你别出去吃饭，你把你的玻璃球刷一下，等会儿再跟他打一把，就一个捡破烂的，没关系的，捡破烂也没关系的。要再打一把。他们家没条件了，快点，只有18000个球，18000的球够啦。我给他连上。嗯，这一把不要让他有准备，咱们就打回去就好了。16000个，看错了。够了够了。
我打回来了。他来了，上吧，欢迎大哥回家。大哥刷了不算，说了的。好，大哥，大哥，师傅说你刷的不算。上。师傅说，师傅说这个是兄弟们和兄弟们的一个。兄弟们，你们上，先刷星星，刷了星星赶紧出球，出了球赶紧把球刷出来，这样我们就赢了。大哥，你兜里的球，你快给他们两个。大哥，你兜里的球。嗯，你快给他们发两个，用微信发，用微信发过去，大哥。感谢我们的杨哥，感谢天之路，谢谢谢谢。那咱俩还是拉票吗？好。好嘞，感谢我们天之路送来的星星哈。天之路，这边一下我们的首当其冲的送出了一组六六啊！你放了音乐，还有一个沙发，咱们给他坐齐了。我这边歌也很少啊。行，上一上，帮帮我，让我赢一把。我们家，我们家人呢？谢明哥，上一上。嗯，感谢我帅哥龙哥哥，他们家大哥不上了，兄弟们，咱们上一上，赢一把。啊，亲爱的百票，把我们定位了吗？来，兄弟们上一下，有六六的上六六，有一三一四上一三一四，大哥只能一毛一毛的上。感谢帅哥龙哥哥，感谢赵云中哥哥，来，还有谁？还有谁？上一下。什么鬼？动一下！能够布置锁网啊！来，动一下，一毛党，动一下，这么尴尬吗，兄弟们？啊！救救我！我什么情况？我才想给你扫楼，欢迎你！救救我！快帮帮我！刷星星也可以，刷星星，星星哥，你们在哪儿？出来帮帮我！感谢明哥，谢谢弹头哥，还有谁？一毛党上一下，六十六党上一下。感谢我这个左鞋右穿哥哥，伸手不见五指的人生点燃一盏明灯的小哥，谢谢弹头哥，谢谢左鞋右穿，还有谁？兄弟们，你们上上，怎么斗地主的音乐都放出来了呢？谁跟你俩斗地主？来，兄弟们上票啊！别不动了，场面如此尴尬，干嘛干嘛呢？我们房间里没老铁吗？哎呀，什么情况呀？动一下，别不动啊！为什么两边都不动，这么尴尬呀？敌不动，我不动的，什么情况呀？兄弟们，您在忍什么？能告诉我吗？感谢兄弟您瘦了，谢谢你瘦了玻璃球，感谢小刀，一四一三一四啊！人家家里面都有一三一四，好刚好。感谢我飞哥的墙，谢谢我飞哥。还有130秒，咱们家兄弟能不能动弹动？哎，大哥刷不上，干嘛呀？赖皮。大哥刷的不帅，感谢我左鞋右穿哥哥，感谢帅哥荣哥哥，我不是大哥，感谢我左鞋右穿哥哥，谢谢帅哥荣哥哥，谢我左鞋右穿哥哥，谢谢兄弟们，有票的上票，有票的上票，别不动，别不动好吗？谢我左鞋右穿哥，感谢杠杠哥，谢谢 ，Thank you， 谢我们的娜塔莎，谢谢我们的左鞋右穿哥哥，兄弟们有票的上票，别不动，别不动，别不动啊！感谢左鞋右穿哥，这是干啥呀？来，兄弟们，咱们再往上点啊！感谢我们的浩哥，游泳的鱼哥哥，咱一毛党走一走，别不动啊，别不动啊，兄弟们，你们在干什么？醒醒，咱们家兄弟们，来，醒一醒，醒一醒啊！喂，有人在吗？房间都没人扣字了吗？别让我成为待宰的羔羊、啊！时光上的鸿雁哥，鸿雁哥的号，啥玩意儿？感谢这个点儿哥，谢谢我们的冰原狼哥哥送来的棒棒糖，谢谢。刚刚刷了星星，中了玻璃球的宝宝们刷刷玻璃球，感谢龙飞凤舞哥哥，谢谢冲动哥，谢谢李师傅，谢谢蟹酱哥哥。咱们说好的，还有谁？还有谁？还有谁？说好的共同进退呢，兄弟们？什么鬼啊？为什么又在当票啊？你们家大哥能不能休息一会儿？感谢我们的红叶哥，过分了。感谢我们的杨哥，兄弟们，最后34秒，有没有哪个兄弟帮我秒上去？要赢呢，不要再动了，过分了，老铁！感谢红雁哥的滚屏。
credo più all'amore.西湖你出来，西湖有妖怪，西湖看那边有妖怪。师傅你出来，师傅，师傅师傅你出来一下，真的，我师傅是不是又装卡了？我师傅，你哪个看那个知足常乐和那个什么康师傅李师傅送礼物了？我都看见，结束以后才上的。师傅，你出来，我们聊聊呗。这个是他的老套路了。你出来，我们聊聊来。没错，就那时间一齐跟着我的几个弟弟一齐连载，继续嗨了。师傅卡了，我都听到对面有声音了，我怎么听见？你看这边峰回路转又送礼物了，你看我在他那边还能看见我自己呢，你哦不是我这边他那边啊，哦是我这边这个啊分界线。师傅来我们聊天，师傅知道你没卡啊，特要再动滚刀，你师傅是专业的。师傅你出来，师傅这是你换红干一拳烧榜要跟上去交要在疯狂野外要要 come on。你告诉师傅是时光老铁充的钱啊，这把不是大哥上的，大哥他的号里只有那个只有那个什么气球和那个寻球，他充在大哥号上然后再刷的。我左鞋右穿歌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支持，就是没办法，就是苏好了大哥不上的，他大哥还上。本来我还想卖力的喊一下子，我一看他大哥上了，我喊也没用了。我就只能装卡了，我也不知道说啥。唱歌吧，不要生气。我生什么气？我不生气，我只是觉得大哥上了，我们就上也上不动了。那除非是我们家哪个大哥实在是看不下去了，就帮我出口气了。没滚刀是对面玩赖，没有玩赖啊，就是别人大哥控制不住情绪，你也不能怪别人。我也希望我们房间里面有一个控制不住情绪的大哥，可是我没有，别人有，那就是他的本事，那就是他的牛逼，那不叫滚刀也不叫赖，那就有本事。
是时光大哥充的钱刷的。我不相信，不要跟我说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，我不相信。嗯嗯嗯嗯嗯。唱一个一夜送给大家。我们都打哭了，下次玩一毛党吧。像我们家小五。爱上一个人从不需要疑问，因为有你的眼神肯定。外面那么冷，所以靠那么近，我能感谢你热血沸腾。谁也说不准谁是先给的吻，反正早已经烂了分寸。谢谢孤单的旅程，在这午后黄昏，你的热情的像发了疯。谢用的原来我只是你的一夜情人，只怪自己一入戏太深。当我尝试着问你还可不可能，你却对我说别太认真。原来我只把当中情人，我却从此要为情所困。当我用尽全力揪住这一扇门，却发现这颗冲动的心已累累伤痕。谢英文哥送来的气球啊，你们每次都以为是送这个气球吗？我都不想提醒你是送星星，然后抽气球，然后送了星星，你抽了气球又送给别人了。昨天的温存经不起抗衡，而你瞬间却变得陌生。美丽的陷阱你挖得那么深，仿佛可以再毫不留情，我却那么笨，到死都不承认，不怎么自己还越来越蠢。原来我只是你的一夜情人，只怪自己一入戏太深。当我尝试着问你还可不可能，你却对我说别太认真。原来你只把我当作情人，我却从此要为情所困。当我用尽全力揪出这一扇门，却发现这颗冲动的心已累累伤痕。不唱了，唱的有点缺氧，给你们放个音乐吧。入戏太深。当当当当当当当。大哥出去了，还挂号了。送了虾族的小粉丝。刚刚散况如何？接了个电话。就怪你接个电话，本来都要赢了，你一个电话就输了。做狼别做羊，我开真爱了，谢谢谢谢呆翔哥开的真爱啊。欢迎一下开心果，欢迎一下宝成哥回家了。你不帮我打赢一下子呀明哥，我们对于输赢是很在乎的。欢迎一下伴你闯天涯哥哥，感谢我们的大时代过客哥送来的一个比心。休息一下，脑袋给我打懵了，感觉头有点晕，留点防着你们打朵朵。打不过，
我也回来了，欢迎英雄本色哥哥。现在的势头是教会徒弟饿死师傅。感谢开心果哥哥给下面送的66个棒棒糖，打什么？跟他们 PK 玩儿，然后老输，哎呀，有人打我，哎呀，笑死了，眼泪都出来了。爱我你怕了吗？哎呀，天哪，我真是为什么要死？我刚刚把就是有一个号，把那个号和密码，我说我让我私聊给人家，让人家登这个号码，然后完了以后，结果我就发到公屏上面去了。我刚，那你们的场控不专业。我把人家的密码都发在公屏上面了。怎么是要登录一下别人的号打一下子我吗？哎，没有，就是。谢英雄本色哥。那个人来不了，嗯。欢迎哇塞，就没有什么条件，但是说就是和你连麦肯定还是要刺激消费的，就说还是有点条件呗，不然他们都觉得小菠萝家肯定没有钱都不上了。嗯，我们家还是准备了一点的，就是对面大哥快点上吧。兄弟们，是时候拿出你们的信心了，合死他，来吧。好怕怕怕怕，好怕怕，打死你，打死你。感谢我们秦哥送来的天使么么哒，谢谢天使么么哒，天使么么哒。我先来，你先来还是你先来？我得找歌，找不着了。哎，天哪，真我真的是蠢的如我，真的是。感谢我们家宝宝，然后下段时间给我们家瞎了。兄弟们，干啊！亲呀，咚咚咚咚！我都干了，我干了，我没精神了。他们家胖子要打我，他还问能不能看得见我，是我上的。感谢我们的闯，呸，闯天涯哥哥，大家有票的上下票啊，没票听歌，有票上票。谢谢未来哥哥，谢谢龙飞凤舞哥哥，希望你们可以争气球。大家有六六的刷刷啊，不要让公屏尴尬就行，咱们走走票，么么哒。隆重的节奏，就像你的
手，带我去环绕地球，整个世界在变，我的音乐不会变，忘我的情节，只有自己最了解。迷人的天，燃烧的夜，去感觉电影无限的季节，不知不觉让我听见那不变的音乐，让我们唱起不变的音乐。六来了，让我们唱起不变的音乐。要偷我了，救命啊救命啊，救救我啊啊啊！生气，啊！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我就想让，我就想让，我就想让你帮我喊他们点点我的关注。啊啊啊！哈哈，叫，嗯，谁呀、啊？谁？哇，都拿刀子出来了，大哥，你是觉得我们家都提不起刀吗？天哪，吓死我了！他拿刀出来了都，不要拿刀。啊，不要拿刀，嗯，不要拿刀。重新来一遍，轻敌了，没有条件，啊，没有条件，没有条件，没有条件。对面的小哥哥们，我不是要打他的，我是过来蹭关注的。你们愿意点点我的关注吗？我是个唱歌的主播，我不惩罚他，嗯，爱都爱不完，哪里舍得惩罚他嘛？真的是。喜欢都喜欢不完，哪里舍得惩罚他？嗯，欢迎随心所欲哥哥。我有时候想好好的、认真的给你们唱歌，但是我要是不提醒你们，你们从来都不会给我上票的，一定要我叫来叫去的才给我上票。但是现在连我叫都不管用了，以后都不要连乱斗了，好好唱歌吧。没条件，说话不硬气。唱歌也没有，欢迎花开花落，还是要开乱斗才有的。嗯，打回去，谁要打我呀？叫炮兵哥哥。说了话的人，你不刷礼物的话，就关起来囚禁，出去弹鸡鸡十分钟。叫那个是朵朵家的炮兵哥，他让我打回去。你说了要打我的话，你就必须要上票，你什么投资一两毛的那种不来哈。就那种大哥说，嗯，打回去我帮你，然后给你刷一毛钱，说好了，就是我就刷这么多，后面的看其他大哥的了。这种真的不来的，起码你要准备不说多少，就是几组一三一四还是要有的，是吧？为什么你徒弟名字都没有提师傅你呢？什么名字？为什么要名字提我？欢迎帅哥荣哥哥。嗯，帅哥。没有，不用提的，就是。一般你知道吗，就现在我们出去染个头发，就是人家都会说，哎，你的工会是不是老大叫小虾苗啊？是啊啊。他说，哦，我认识他，我给他染过头发。我说怎么呀，提他的名字可以打个折呀。提我的名字加倍给钱。他会说哦，那个小虾苗那本来是100块钱的，给200吧。给我洗一下这个太丑了，这个。这个表情是真的丑啊。欢迎森哥。以后的以后。我已经不是你们的宝宝了，你们都不保护我，以后的以后我一个人走。以后的以后我牵别人的衣袖。气球了，风决定要走，云怎么挽留，曾经的死纠缠
放空的手，情缘似流水，覆水中难受。我还站在你离开，哎呀，我还没唱完，歌又要打我，让我歇口气行不行？你既然无需，我也该。哎呀，这个得好好打，他要整我的一会儿，兄弟们。谁都可以不帮，但是这把我们一定要赢。他会报仇的，你先来，我后来，我先给兄弟们开个会。还要开会呀、啊？好，我先唱一首歌，兄弟们走一走啊，走一走。感谢明哥的六六随六六，感谢明哥的六六。一起来啊，咱直播间那么多人，炮兵哥你帮帮我，炮兵哥，炮兵哥你帮帮我。就开始奔跑，总觉得外面世界有多美好，用几滴眼泪才换来骄傲，我要的光荣哪怕只有一秒。角落太寂静，城市太喧闹，这世界很忙，其实我都知道，离开了地面就随风飘摇，决定要走遍天涯，心比天高。我就像那一只泥中的小鸟，努力争夺冲向蓝天怀抱，勇敢地张开双臂，闭上了双眼，远方离我只有一步之遥。我就像那一只泥中的小鸟，去看望月国土有谁知道，写的羽毛不向命运乞讨，跌倒只能让我越飞越高。感谢明哥，谢勇哥，感谢迷惘之徒，兄弟们队友啊，队友啊，来来来点队友吧，一起上一上啊。欢迎杰哥，感谢炮兵哥哥，对，炮兵哥就是这样，感谢我炮兵哥，来，对，就是这样，咱们人多力量大啊，咱们人多力量大，兄弟们一起上上哈、啊，人多的力量就特别的大，充有一毛一毛的也可以上一上啊，一毛一毛的也可以上上，充十块可以点一百下啊，咱们充十块可以点一百下，一毛一毛的点点也行，咱们缺的就是队友，缺的就是队友。感谢感谢感谢炮兵哥，谢谢炮兵哥，谢谢蒋飞哥，感谢勇哥，感谢明哥，谢谢明哥，感谢感谢迷惘之土哥，来，兄弟们还有没有队友？还有没有队友？还有没有队友？这一时间还有没有队友？咱们暂时小小的领先一下，咱们可以把差距拉一下，不然一下等会儿一下被瞄了。感谢大哥，谢谢。有没有队友？有没有队友？有没有队友？一起上上，一起上上，一起上上，一起上上。好，交给你了，交给夏米姐了。欢迎小肥波。兄弟们，我这位抱枕死的。是我，快来快出来！死我，他会弄死我。我们家六六上一上行不行？感谢龚小米送来的星星，宝宝们上上呀！小米的宝宝们，你们别睡了，快起来！你们站起来呀！打不过他了，救救我呀！我们家人呢？别人都六十六动，我们都动都不动了，那么惨吗？天哪，没时间了，能不能救救我，兄弟，亲兄弟，嗨，朋友，你在吗？小米的真爱粉，你们出来一下，感谢我小粉丝哥，兄弟们，还有40秒，真的不救救我吧，我死得很惨啊，啊，妈妈，好绝望啊。
炮兵哥，谢明哥，感谢午餐。牛逼，峰哥，么么哒。最后大家在一起唱，我还是输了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明哥，你不该用二把五上的，你就应该用一三一四上的，这样就不会点那么慢了。就该用一三一四上的，感谢兄弟们，谢谢大家的鼎力相助啊，大爷，怪我了，不怪你。来，你跟我们跳一个那个，就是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。我不会跳啊，你就乱跳就行了。哦，好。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，是这个吗？是的，夸张一点啊！是不是？我记得那个，感谢随风哈、啊。等一下，那个特效我去找一下。可以，这会儿终于赖赢了，不容易啊！什么不容易？刚才赢了的好不？我一直说，一直都赢我的，大米可以的，我差点就被打了，还好我峰哥出来救了我。欢迎豪哥，想想都好心酸。哎，怎么还不开始啊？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找一个温暖的角落。我希望在你的甜美里像一个融化的糖果，希望在眼泪里像星星在夜色里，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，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。 If I can, if I can、他是在大表演吗？我在抖音上面看的是这样的呀。这是在尬表演吗？就那我跳舞太死亡了，你惩罚我其他的都行啊。朵朵脸被打肿了，这有点傻，真的。欢迎夏无缘哥哥回家。这表情三米都看傻了。挺好看的呀，多多。不是不是，你跟是谁那个？就是这样子跳的。我希望在你的爱情里，我希望在你的……哎，干嘛？不是挺可爱的？我看一下你弄。应该也挺可爱的，朵朵的专属歌，哈哈歌。朵朵，你要是下次再输了，就整你哈哈歌了。好久没看他表演那个哈哈歌，我觉得还蛮经典的。他没有那个米米，他没有米米会表演，不容易啊！终于赢了贾明，是啊是啊，感谢峰哥，感谢峰哥站在前方深情的导航，谢谢那个西斯男朋友，谢谢我们的公虾米，谢谢公虾米天涯哥，谢谢你们没放弃我，感谢你们的飘飘，真的，你这一次不容易，抽个气球啊！怎么房间里面一个气球都不中？没少发信息，一个气球都不动，能不能中个气球？别做羊，别做狼，别做狼，别做羊是什么歌？我给你们放一下吧，没听过。有时候我觉得公屏上面的游客点的歌还蛮好听的。欢迎我五三哥，欢迎小轩，欢迎风。有些爱真的，我从海上来，什么歌？欢迎一下老 K。我
跟我怎么听着这首歌有点那个左声道的歌，好奇怪，听着耳朵好难受啊。起来让自己去成长，甩掉身上的羊皮，我会更坚强。我觉得还没这种老歌好听，你听这个老歌吧，我觉得这个歌好好听。都六点钟了，再拉个弹唱给大家唱两首歌吧，我也要下了。我不吃饭，我昨天前天吃了饭，昨天晚上吃了夜宵又长胖了2斤，昨晚上吃夜宵吃的肚肚好疼。三组一三一四卡黄送气球，送气球也是留着打你的，峰哥不可以啊，你是我的人，你不可以打我。悄悄的爱你，现在新歌不够老歌好听，对啊。不要吃的，我们房间里面有一个，现在塞尔西斯哥哥，我们房间里面有一个那个黄马，就是一到晚上11点12点钟的时候，他每天晚上都给我发一堆吃的，他说该吃夜宵了，然后他就发一堆吃的。我本来可以坚持住不吃的那个夜宵的，他天天晚上一到11点12点钟的时候他就一起播，这是谁呀，天天给我发吃的，真受不了这种人。欢迎我们家冲动哥，叫那个小英果在不在房间，那侯爵在不在，一到晚上就给我发吃的，什么人。我有一天变成大胖子了，我现在是个小胖子，过两天变成大胖子了，你们就找他，你们就说还我小虾米。走一走，你的马甲怎么变成西斯的马甲了？对啊，他改了一个马甲。我用自己的方式悄悄的爱你。小云果是守护吧？他不是守护，他也没有想要开守护的预兆，是你搞的。别在意体重，你不要说这种话，我就是被这种话听的然后才长胖的。每个人都说你吃啊你吃啊，你不胖，不要太在意体重，你不胖的，怎么吃都不会胖的，你吃啊，我就信了呀。还有人跟我说吃啊吃胖一点，身体健康才是最重要的，后来我就长胖了。哪怕你我感觉的距离，一个在天一个在地，哪怕你我投射的眼睛，一个有心一个无意。晚上还去健身房吗？不去，晚上打游戏，晚上吃鸡，吃胖点，反正又不是我老婆。梁辰哥你可以的呀，反正不是你老婆。真心换真情，好的，变成大肥婆就好了。原来你们都是这么想的，你吃啊你吃啊，你不胖你长胖了也不是我老婆。吃啊你吃啊。说的都是真心话呀，把实话都说出来了。真心换真情，我找一下。真心换真情，大吉大利，今晚吃鸡。我心愿你哥，哎，我心愿你哥，你什么时候变成侯爵了？啥时候生的？你就是我心中噔噔噔噔噔，还记得你唱这首歌的小眼神，哪来的眼神，哪个调？你就是我心中
爱情的秘密，藏在我的心底是美好的回忆。自从那天你对我表达那份情，我的心从此每天挂念你。要不对吗？在你眼中我看到那份柔情，我把思念装进了我的梦里。我枕着你的名字从黑夜到天明，我知道我已深深爱上你。是你的眼睛让我动了心，爱的世界让我们彼此的靠近，哥哥送来的天使啊，哎，这天使还可以这样送。谢谢字母哥，管理看一下字母哥有没有马甲，我给他上一下来。第一天来看我直播。在你眼中我看到那份柔情，我把思念装进了我的梦里。我枕着你的名字从黑夜到天明，我知道我深深爱上你。是你的眼睛让我动了心，爱的世界让我们彼此的靠近，是你的真心换我的真情，爱上你就是我的幸运。是你的眼睛让我决定，是你的真心换我的真情，今生今世我会陪你行，不分离。是你的眼睛让我动了心，爱的世界让我们彼此的靠近，是你的真心。真心换真情，嘟嘟嘟，虾米吃鸡是大神呐、啊！不要吹牛逼，不要吹牛逼了，我就是，我不是大神。感谢字母哥哥送来的这个好多的，这个叫什么礼物啊？天使么么哒。为什么这个天使么么哒上面还有个 AR 是什么意思啊？双击送66个可以有五星特效，66个是什么五星特效？多少钱一个？这个9.9一个，一个9.9，10个99，990，可升级的意思。我靠，有个美女要打我。Hello， 师傅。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要笑成这个样子？好恐怖。爱情专属权，那迷人的眼神。我怕你打我，我要对你笑一下。哼，你看我笑得怎么样？不会啊，我刚刚连了朵朵说你们家很厉害，现在。没有没有，我们家没大哥。哦，我们家也没有大哥，现在。那就来吧，是时候真正的来一把了。输了被子能不能滚刀？滚刀，下次不跟你玩了。好
号码。你不可以说卡了，没有用的。你不可能卡，你家网速这么好。好吧。他们家没条件。哎，为什么你就有票了？我靠！谢谢云芳。我一说，我说，哎，他们家没条件。我刚一看，哎，怎么血条都给我打没了呢？嗯，你们家这么有条件，你先来吧，真的是。我酝酿一下，看有没有哪个哥哥愿意帮帮我。好，兄弟们一起上一上。我们好久没有赢过了，兄弟们加油加油！唱一个这个。先把爱情当成一场游戏，我才决定狠心离开你。路边的野花已经开满地，我却在花丛中哭泣。对你说一句真诚才是硬道理，骗感情玩弄人都没戏。这些手段对我只是毛毛雨，真心真意真爱无敌，就请你收回当初你说的那句我爱你，也请保持距离别太近。你别以为你这样一次次伤害我的心，我还对你死心塌地。山盟海誓你说的做的都那么轻，轻得好像一场毛毛雨。我知道我可能给不了你完美的爱情，可至少我全心全意。好啦，唱一半，师傅你来吧。准备上一上，准备上上。我要唱歌给大家听，我已经没有人帮我上票了，我只能用我的歌声来感动一下大家。希望大家听到我好听的歌可以帮帮我。喊救命已经没有用了。你我相遇纯属一次偶然，谎言为美丽的故事开启了奇门。激情的天堂里我已来不及等，越过道德底线却还不知道彼此真实的身份。那个寂寞的站台有了你，我真感谢字母哥哥。难以抗拒心灵的欲望，仿佛前世注定这场缘分。那个飘雪的冬季有了你，我不再感到寒冷。无需日久天长的厮守，只在乎你现在对我的这点温存。谢谢塞尔西斯哥哥的比心，感谢字母哥哥刷的好的天使，么么哒。喊救命没有用，只能好好的唱歌。要保护我，要偷塔了他们。你我相遇留下一份真诚，心前把所有的秘密都已备了份。短暂的一次邂逅丰富了这一生，留下永恒瞬间就是那一个不经意的眼神。那个寂寞的站台看到你，我真的乱了方寸。难以抗拒心灵的欲望，仿佛前世注定这场缘
起日久天长的厮守，只在乎你现在对我的这点温存。无需日久天长的厮守，只在乎你现在对我的这点温存。谢谢子母哥哥。子母哥哥，你想怎么整他你随便整，没关系的，放马整好了。叫老头，那个你给字母哥哥来100个么么哒。100个怎么来？一直亲呢，亲得下，亲还有90秒，就这样吗？嘴巴翘起来，离那个视频近一点。视频近一点，这样不行。哎，你来个嘴巴嘟嘟，就唱，快点快点，把嘴巴嘟嘟的副歌部分唱起来。嘟嘟的时候麻烦你把嘴巴嘟大一点，谢谢。好吧，就是那种丑化的那种嘴巴嘟嘟，快点快点，没时间了。好嘛，放副歌部分快点。嘴巴嘟嘟，太丑了。等一下啊，他还要，电脑有点卡。又卡，真的电脑有一点卡。还有40秒，你能不能快点？嘴巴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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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说嘴巴嘟嘟嘟嘟嘟嘟嘟，嘟一下花就会开呀。你说嘴巴嘟嘟嘟嘟嘟嘟嘟，嘟一下等你。哎，不是，我觉得他不适合这个，就是，我们家哪个主播的嘴巴比较大一些？感谢字母哥哥啊，谢谢你的支持。我们家哪个主播的嘴巴很大一些的？你们帮我想想，哪个主播的嘴巴很大？除了我以外。字母哥，你喜欢听什么歌？你告诉虾米啊，虾米给你唱啊。胖子不要说话，你就是想怼我。朵朵的嘴巴不大，哎，嘴巴小没有问题啊，可以让他画口红啊，画口红啊，画了再来读啊。爱与愁，啊，哥哥能不能换一首？我不会唱这首歌。你再点一首试试。东西球啦，南海。你再点一首试试啊。为什么你点的歌我都没听过？长腿叔叔暗涌，你再点一首试试啊。哥，我能给你放这个暗涌吗？我也觉得挺好听，可是我不会唱。男孩，你随意吧。你已经对我绝望了是吗？傻逼主播，啥也不会唱。把你的歌单拿出来。不好意思了都。是王菲唱的暗涌是吧？没放错吧？放一下，放一下。曾经我想学的，但是我记得不错的话好像是有粤语歌。爱是一道光，因为我不会粤语，所以我放弃了。今天没有唱阿刁，哇，都已经快6点多了，下直播之前给你唱阿刁。
字母哥，你是不是广东那边那一片的？如果不是的话，我可以试着给你唱一下。如果是的话就算了，因为我怕你天天会笑我。对呀、那我就不好意思唱了。本来不是广东那边的话，我还可以糊弄一下。谢谢我们的吉祥安康哥哥送的棒棒糖。像不像？我只能轻轻的唱，我怕你听到我不标准的广东话。这首歌蛮好听的，有没有？我好喜欢这个歌，但是我不会粤语。给你们哼哼。看不懂你们在说什么。最后人条绳，我心去下沉，多么想多么想贴近你的心和眼口和意，亦未缘分，我都走不近，害怕悲剧重演，我的命中命中，与未来的东西，我也不可碰，即使再重演，是我烦恼成终。未有相恋可以未有能用，其实我再去爱惜你又有何用，难道这次我抱紧你未必落空，人天后就理想欲错人生，什么我都有预感，然后想睁不开两眼看命运光临，然后天空又再拥起迷魂，人天后就理想然后天空又再涌起密云，然后天空又再涌起密云。欢迎二哥。粤语歌就是好听，你们觉得我唱的好不好听？给你们唱个阿刁。阿米是时候学一下粤语歌了，还可以，六六六。最后唱首歌下了啊，有点饿了，我要吃点东西。我已经饿不行了。感谢大家支持和陪伴，最后一首阿刁送给你们。栖息在山地上，阿刁打造寺门前铺满阳光，带一壶天茶，我们聊着过往。的一首歌，自己看歌词自己去领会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。谢谢麒麟爷上来微笑。阿刁，你充满自己打扮的像男孩子一样，可比歌三海外
何时下山？记得带上卓玛刀。灰色帽檐下，凹陷的脸颊，你很少说话，简单的回答。明天在哪里？谁会在意你？即使倒在路上，在老头儿，搭上比心。或者那一丝痕迹都不留在这里，受过的伤长成疤，开出无边美丽的花。都